你点你的谷歌账户，它安全性设置。啊，台湾骗子会把你的什么手机登录全部显示为 linux 程式，就是使用者变 linux。然后骗子登录是 A53 或 A5360，就跟你手机同机型。你要点登入。登出，他会把你的手机全部转对或换成人少登录，然后骇客会跟你用同机型登录，就是 A53 这个，所以你登录的时候会同时出现人少系统跟你的手机型号。看见没有？你变 linux 系统，这是他陷害我们设计的方式。然后他登录是用你的同机型，A53 或 A5360，我的手机 A53 啊。